下平生愿，一叶扁舟恋波烟。秋水墨色染，如见美人眼波涟。故人久未见，分时煮酒杯未满，风长卷，轻将红袖挽。此生何用声声叹，道不尽流年。看流沙聚散，回首天涯路远。英雄何用声声叹，断碑落残垣。君不见青山，豪杰中华尘烟。看流沙聚散，回首天涯路远。英雄何用声声叹，断碑落残垣。君不见青山，豪杰中华尘烟。豪杰中皆化尘烟。我在营救红莲之时，得到一个情报，天泽曾被蛊术所控制，但他现在似乎已经找到破解之法。天泽手中有一个特殊的药瓶，这并不是一种毒，这是一道无法挣脱的枷锁。我们既然可以把你放出来，也随时可以毁了你。揭发真相，他的话有人会信？主人说了，大不了鱼死网破。虽然不知道谁把天泽放出来的，但是恐怕也无法独善其身。
将军的火气不小。侯爷请坐。天泽的行为脱离计划太远，太子。将军对我的蛊术有疑虑，天泽不过是头豢养的恶犬。侯爷的本事我当然相信，但恶犬咬伤主人也时有发生。侯爷不想太子出事吧？我看一切以太子和红莲公主的安危为重，在恶犬咬死主人之前把他捉起来。请将军静候佳音。想调好百越这种熏香，恐惧是最好的调和剂。我已经挑选了足够的美女来满足你的需求。明珠夫人挑选的美女原来是用作这个。这是制造恐惧的根源。走开！
这些都是被雪鹰侯。姐姐，是七绝堂弟子发现了你。雪衣侯的人没追来吗？我就说嘛，弄玉吉人天下，一定不会有事的。还说呢，这里就属你最担心。公子，弄玉不辱使命。带上你的帮手，你似乎很有自信。我是你打开囚笼的钥匙，如果与我为敌，只能使你身上的锁链越缠越紧。怎么证明你所自恃的钥匙是我所需要的那一把？你承担不起失去这把钥匙的风险，你只能相信我。两个人，你只能带走一个。好想每天都看到你。嘿，扫一下这个二维码，一解等更之苦，这里有未播彩蛋、劲爆壁纸、同名漫画，提前预知精彩剧情。本公主在天行九歌微信等你哦。谁的秀发如烟，晕染了那一年，你的微笑间牵挂风和美，都捧不过庄严，恰逢是一少年，你檀香惊醒我的鼻尖，灯下断烟无眠，提笔难落书卷，纸上你远去唯有风光念，红叶
是几杯水，都去香山残雪，花风染手白卷。你身后风吹一夜，关注间四声告别，莫为间昨日已层层凋谢。你哥哥到底会选谁呢？我选